前有收到一台这个小米的，它应该是电动打气机，它的型号是 MJCQ-B02QJ 的。这一台它的故障代码是18，因为我本来没有想说可以修好它，因为这种电子的东西，坦白讲，有时候故障的原因太多了。没想到我只换了一个零件就修好它了。这一台是我在回收厂找到的，那找到的时候已经被人家拆成这样子了。我就想说，反正我就缺一个零件而已，我就把它拿回来尝试更换一下啊，没想到就修理好了。那我现在先来讲解一下它坏什么零件。这个零件坦白讲，我不晓得它是什么名称，那它应该是气压的感应器。他们都是把它拆下来，然后就是用酒精啊，或者是一些电子清洁剂清洁一下就 OK 了。我也尝试这么做啊，但是没有解决故障的问题，所以刚好有看到这一台，我就把它拿回来。没想到更换完以后就已经修理好了。